本地的荧幕情侣范文芳和李明顺即将在9月29号完成人生大事，准新郎明顺也亲自投入了筹备婚礼的当中，忙得不亦乐乎。哇、哦，真的是结婚不简单，真的是有很多东西要做。从开始想构思，到进行去策划，然后到名单，到拍婚纱照。真的是太多太多东西要做，但我们今天早上才回来，所以到这个阶段应该是七七八八了。对，哎，今天早上是从马尔代夫回来，然后是拍婚纱照。婚纱照，对对。哦 ，OK， 哇，一定会很漂亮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你我们不舍得回来，可是不可以？今天有记者会，一定要回来。有开始有一点点紧张，因为我真的是太多太多的事情，而且是从早到晚，而且也没有彩排过。你不像工作每次都有彩排OK 我知道要怎么做，可是这个没有彩排，而且第一次搞这么大的一个，我感觉我像一个经理人了现在。经理人每天都很多电话进来，哎，你要怎么样，这个要怎么样，那个要怎么样，那个要怎么样。我好像经理人一样。哎，你们两个其实有聊不完的话题，可以聊很久很久很久的，是不是？你们聊最久是多久记得吗？十多个小时吧。有啊，真的是有十多个小时。我不知道你们相不相信，真的是有。对，真的是有。他其实是很巴薄的。等一下，你们聊十多个小时，哎，这么就只有女生才会这样做。什么都聊。我很爱我老公，因为他很我找到一个女朋友。觉得当然一对情侣啊，不单单只是聊啦，吵架也有。那吵架聊天也是会聊到一半吵架，哎，又在和好，真的、啊，这个过程肯定有。我没有跟他吵啊，没有没有，所以啦，就是我觉得这样子比较甜蜜一点，我有点情绪啦，我有点小八卦，因为他刚才讲到吵架，那吵架的时候，你真的就是不说话吗？就是你哪里不会说话？我不过我觉得三天一小吵，两天一大吵，通常是你们有这么多时间吗？怎么可能？还好没有在一起太多，不然的话应该会有战争啊！对对对，所以也是很好。家具可能常常要换了啊？没有了，开玩笑，火花啦，但是爱的火花，这样就应该有一个洞，一个洞，一个洞，一个洞这样。身为公众人物，谈恋爱真的是比较辛苦的。所以在这段期间我觉得付出是一定要的，所以我会用关心跟对对我觉得我给他最好的礼物就是我的真诚，可以胜过于所有的东西。对。